我们收到仪器后，按图示摆放好，由于 TBS 主机电脑，然后啊，我们先把连接线连上，这是从由于这边开始，由于的电机线，还有它的循环泵线，这个循环泵是从这个主机后面来一个线，有个插头插上，然后紧上。由于的左侧还有两根油管，把油管插好，插好用那个卡箍给拧紧。这油管然后连到我们这个主机的定子部分。定子上有两根铜管，把它连上。连上之后啊，我们再看主机，主机也有一些东西要连的。先把主机这个表放好，然后用螺丝顶紧。在定子部分啊，我们看这是定子的进样管，这是通风冷却管，这个是它的废油管，都给它插上硅胶管。然后啊，我们再看它前面，咱们先再看一下主机啊，主机最上部是个电机，这是个电机散热片，这做实验的时候我们也会用它。然后啊，它下面这个是个内聚传感器，这是活动节，这是个转子，下面是定子，定子这白色是保温套，这是它的压板，这要松的话位置要不好，就可以把它松了去调节。刚才说的这个表下边还有个创针，这创针高度可以调的，在这块，就是说这个表针创到我们下边的创块上。然后这是一个泪柱，然后这把手啊，要是逆时针是往下降，顺时针往上升，一定要记住顺时针升，实验当中很有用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主机的后部，从左侧开始有个黑色的数据线，这是温控表的跟电脑连接线，它是485的，我们看它连到电脑的485端口。电脑最左侧康门485是连，还有第二个连接口是 TBS 传感器的扭矩传感器的插头，把它插到电脑的 USB 端口上，找个 USB 端口插上，这是这个口。插好之后啊，那如果我们要接通电源的话，就能看到这个内聚传感器，它定义的是 COM7， 它的波特率是9600，然后这个就选默认值连好，它正常是自动连，要是说连不上，点一下这个 connect 手动连一下也行啊。这是温控表的，内聚传感器的啊，下面是温控表的，说错，下面 COM2 是温控表的，温控表这个波特率选5700，这个选偶的奇数应该是，然后这个然后我们再点连接，都连上的话，定义好之后我们点 remember， 把它这些参数记住，下次的话就不用再去改了。还有大家收到这个主机后啊，这个航空插头一定要保证插好，要没插好的话，它这块有个活接可以把它插上，再演示一下，摁住它往里插就行了。然后啊，就再把油浴加上油，就是这个四个螺钮可以打开，把油浴加上合适的油，大概离上面还有2到3指，然后再把这个螺钮按上，这个还有个小孔可以插温度计或者补一点油。然后我们保证有油之后，再打开这个油浴电源，电源开关在后面，打开之后啊，
看一下，我们要改变油温，就是说实验温度它是150度，我们这面进行循环的话它肯定高于150，打比方我们要改成140的话，就按住这个最左侧的温度按键就行了，然后进行修改，就是移位，修改好之后按下确定，这如果由于没动作可以点一下 on off 给它启动红色这个按钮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主机的话还有个电源开关，先把电源开关通上电，把主机的温控表就亮了，这温控表就是测温用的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它这个加热是，就是说循环泵在这个油浴里面，我怎么只要一点加热的话，它这个热油都来了，温度马上会上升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油会蹦到这个钉子里，这块这个小黑线是它的温度传感器，这个油浴马上就升温了。然后啊，这个是内聚传感器的显示，就是说，这是电机转速显示。进行操作前，先把它这个电机转速调成零，然后再打通电，通电的话就能看到现在转速是零。要想转的话，必须里面添上油，把它降下来。里面一定要加油，要干拉就拉着了。我们添油怎么添？就是通过这个注油口，用这个注射器把它打进去。这个油要满的时候啊，不用去管它，就按实验方法从这块进，然后这块有个出油管，它会在这个多余的油会从这块出去，按标准啊，让它这个新油去冲旧油，完成一次循环。然后啊，我们逆时针把转子降到零位，这是零位，就转子的最上点跟这个钉子这个上沿卡齐之后，我们把这个表摁住，把它标成零，这样轻轻点一下标成零，标成零之后，然后我们再往下摇。我们这个理论值是13.7，这个大家根据现场安装情况，先把这死点先找到。大家找这个死点的时候啊，就把这个热循环加热打开的在145以上找死点，这温度到145度以上，然后啊，我们找死点的话，一边用手转着这个电机的轮儿，找它的力量大小感觉，一边把它每0.05毫米的下降，一点点的下降，看到尺。你看这个就明显感觉现在17.6，就刮擦比较严重了，这个就是基本上快到死点了。我们要到刮擦点那个，就感觉有点阻力的时候，大概在300多牛阻力的时候，我们先把它转起来啊，就是刚才这个打开之后，把这个往上调，以800多转先转起来。这个大家一定要看到这个内聚传感器，这个内聚传感器最下面这个键是切换用的，一开始是这个方面，再切换一下，这就是能看到这个扭矩不要太大了。然后我们也可以通过软件去看扭矩大小，就把电脑电源线插上，就是插到这个口，然后开机之后啊，咱们双击这个图标，这要是没有报警的话，说明就它连上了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电脑的界面，这首页是，这是做测试用的。我们看这右侧是测试信息，样品号、操作者，这实验温度，这是。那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扭矩大小。我们磨机的油啊，就用大家
40年度以上的油，先去把机磨一磨，大概磨半个多小时。顺畅的时候啊，我们可以把它稍微降点再去磨。你看现在是71，我们把它降到75。降到75去磨一下。那个，然后啊，这块有个锁，大家一定要看了，把它顺时针掰上锁紧，不让它上下动。然后我们要磨之前，先用手感觉一下这个劲儿，它一定要能转动。而且这个扭矩传感器转起来，顺时力量不要超过1000。然后我们再磨一会儿，启动电机一定要先开电源，完从小到大，不行的话赶紧关掉。这个磨机器的油啊，一定要是看住这个别缺油了，缺油的话它会磨坏。大概磨个20分钟左右。这个磨机器的时候啊，有可能有时候一抬起来之后再回来，一抬的话就得重新磨。重新磨的话，温度你看我们现在升到150了，大家有可能这个间隙会变变，从上往下先磨一磨，磨磨这边温度要高的话，我们就调这个，就把预温往下降一降，高多少我们降多少。就反复的每隔0.05往下降。我们现在找到14.04这个点，它的扭矩啊大概是8900，标准要求1000吧。在这个转速下磨机20分钟。我们在1000牛的扭矩下磨完机器之后啊，把机器抬起来，抬起来把里面脏东西清理干净，然后放入107标准油。咱们要标定这个，就是在第三个菜单而把这个曲线形状给标出来，然后我们吸取107标准油，也是在同样的情况下导入标准油冲洗两遍，然后添油，然后我们这是慢慢把它摇下去，一遍转着一遍把它摇下去。刚才是14.05，我们把它抬起一定间隙，我现在想抬0.1，就到13.05，不对，是13.95。然后我们把它锁上，加热，等一会儿开始做实验。我们现在这个等加热讲一下哈，现在的目的什么目的啊？得把这个曲线的斜率标出来，因为我们发货或者一抬这个扭矩串定转子啊，一抬出来就得重新标定扭矩了。咱们现在用107，就是在这个温度150温度下选这个107的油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哈，我们看一下这个107啊，它这个粘度在它左下边有这些油，它这个粘度5.8是我们提前输进去的。这是在这里边这个标准油菜单箱里面了，这我们提前预制进去了，这说明书都有，就哪些油温度是多少，然后就进行保存进去之后啊，我们现在标曲线就可以用到。然后我们107选好之后，我们选这个开始，它到150度之后就把这扭矩记下来了。当然我们现在都把这个转到3500转，一点点缓慢的加速。我们现在这个转速调到3500，然后啊，等着这个温控表温度，它这个温度定子温度上来，这块有显示，上来之后它会自动的把这个扭矩填进来，点开始。开始了，要是说手动的话，它
点 Control 它是手动填，我们点这个是自动填，开始它会自动的把扭矩填进来。这 OK 了，这个现在已经填进来了，307扭矩，然后我们把它转速降低，停止。这我们现在就做了其中一种，然后我们再做个104的，把这几种都得做出来才行。选104，然后把这个油，然后我们注入104油，用104油把这个107油冲出去，就注的时候慢一点。你看，一面注可以一面转一下这个转子，让它转起来。104是这个，注入新油。注完油之后，我们同样把这个转速提起来，然后这面点 begin。104油是3.5的粘度，等一会儿我们看一下。到数值后，它会同样的把这数值修改进来。同样的，我们现在再做一下232的扭矩，把它改成232。同样的，我们把232转到3500转，然后点开始。然后二三二这个已经填进来了，217。我们再做一下102的油，选102，看一下102是1.9的粘度。现在我们开始做102的油，102的油啊，附着力粘度比较小，所以说一定要快一点做，注意看它这个油，这个标油蒸发损失不好，一定要看着油，快点把实验做完。先 begin， 好了，那么我们102也做完，现在还剩105没做。105因为我们现在手里没这个油，而且这个用四点法就可以标出来。105我们就认为它是线性的，我们就找个它的中间值，它105的粘度是 4.65， 那它是在107和104之间啊，104是232的扭矩，107307扭矩，我们算一下比例把它填进去就行。我们现在放一个粘度大一点的油，因为它比较保护机器，放个 W5W4050 都行。然后啊，我们再模拟一下，把这105模拟出来，选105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油温升上，让机器转，我们观察个扭矩。观察个扭矩，这我们刚才根据公式计算267.8，就是268这个扭矩吧。我们手动转个扭矩出来，然后
熊猫，我就干到上四个九了，刚才重新标定一遍。哎呦我操，你蒙啊！你抽烟？马上四个九，就是上了9.8了，就105没有油模拟出来的，要不就能整出来。哎，对呀、啊。好，我们早不敢找交叉点，用0.1点做的。咱这机器不能太远，太远了啊！那你说的太小，那也别死了，得交叉点。0.9998，三个九了，对。因为这个五是模拟出来，要不模拟，我觉得差不多。对。我正好一边录像一边给他标了一遍。哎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标啊。对啊。这是标，那做出去也是这个数了。对啊，将来做也是这个数。那做也是这个数。啊，对呀、啊。嗯。那回校验时拿这个油去做，肯定就是这个数，因为你这是做出来的，对不对？对啊、不是、啊，不是做出来了。我正好录像，我把所有的整个标定全录了一遍。嗯嗯嗯嗯，这个精度就行了。好。对。对。那就能把它刨出来，说明咱机器精度也行。对，你到这个程度就可以了，这是可以了。啊。偶尔拍一下。拍个什么数啊？对。有什么数我也没法弄出来。我这个。你看，等会儿，要不我再转，把这298的话，它精度更高。等会儿哈，我再转个298出来。你先拍一下，我把105重新弄一下。105比咱理论值差一点，知道吧？